你是不是喜欢出门旅行必拍照，但回到家之后就忘得一干二净呢 ？Hello， 总总们，我是莹莹。我认为旅行不只是吃喝玩乐，而是寻找被人遗忘的故事。知道我们来出才能到达我们的去处。现在我就带你们去看一下城市中的记忆吧。上一集中我给你猜了今天的主题，那大家有猜到吗？答案就是茶叶。茶叶不只创造大稻埕昔日荣景，也让大稻埕成为无限风光的国际河港。那谈到茶叶，就不得不谈到一个非常重要的群体，那就是检茶女。这些让大稻埕茶香飘向世界的女性呢，她们的故事比你手中的茶还要更像。我觉得在故事里面藏了传统妇女对于经济自主的渴望，以及她们用纤纤玉手撕开旧社会的条条框框，写下自己人生篇章的勇气。但大稻埕为什么会成为茶叶出口重镇呢？这要从另一段具有冲突性的事件开始说起。一个地方的兴盛往往源自于另一个地方的衰落，而大稻埕就是因为另一个地方的衰退而兴起的。原本北台湾最大的货物集散中心是在艋舺，当年一府二路三艋舺可不是白叫的。但因为在18世纪中后段，艋舺的泉州两派人马发生了持续好几年的分类械斗，最后的那一场火拼非常惨烈，甚至连房子都烧了。最终同安人因人数不敌而败北。这场时代伤痕加上淡水河的泥沙淤积，让艋舺渐渐地退出了舞台，留下一个巨大的商业缺口。同安人为了生存，带着家当跟信仰，一路沿着淡水河顺流而下，在大稻埕这个地方落脚生根。然后顺带一提，这也是为什么台北霞海城隍庙在这里的原因，而且它超级有名。对，大家来不是为了拜城隍，也是为了拜月老。这些在大稻埕落脚的同安人，凭着原有的经商人力，在这里重新建立起了新的商业聚落。更重要的是，大稻埕遇到了一个时机，天津条约规定淡水港必须要开港通商，所以很多洋行跟外交领事馆那些纷纷跑来这里设立他们的据点。由于大稻埕的河道条件呢优于艋舺，因此它开始迅速发展，并渐渐的取代了艋舺的地位。特别要提到一位英国商人约翰·杜德。他看到台湾茶产业的巨大潜力，于是杜德将自己的宝顺洋行移到这，也将福尔摩沙乌龙茶推向了世界，开启了台湾茶叶国际外销模式。无数商人看见商机，纷纷跑来大稻埕经营茶行跟茶厂，这才真正造就了我们所说的大稻埕茶金岁月。艋舺的衰落成就了大稻埕的兴盛。你可能看不出当年繁华热闹河港的样子，但我跟你说一个秘密，我现在在西宁北路上面，这条路就是当年最有名的河头沟。那据说当年河头沟上面小船川流不息，两旁豪宅跟茶行林立，即便到了晚上还是灯火通明。据说当时的盛况啊，媲美南京秦淮河的风情。
这股滔天的茶经热潮下，舞台已经准备好，那我们的主角呢？这个主角呢，就是我们今天故事的核心检茶女。他们之所以能登上历史舞台，是因为台湾茶叶的名气逐渐扩大，需求量也疯狂的往上窜。制茶是一个需要大量人手的产业，在这里头有个非常关键的环节，就是从制好的茶叶中剔除茶梗、筛掉杂质，这类工作需要具备细心与耐心。这就是时代给的机会，那些向来被农业社会视为非主要劳动人口的妇女，因为天赋也因为时势，成为了茶产业补充人力的上上之选。依据台湾通史记载，妇女在茶工厂捡茶梗与筛茶叶，一日可得数百钱。作为参考，当时的一般工人日薪也才40钱到80钱。这一比较你就知道有多赚了吧？这些捡茶梗的妇女呢，被大家称为捡茶女。收入快速的提高，让这些妇女的生活越来越好，同时她们也能撑起一个家庭一整年的支出。这份经济自主带来的选择权，不就是我们现代人最深的焦虑吗？许多人觉得思想上自由了，一切都自由了，但是如果没有经济的支撑的话，你根本没有办法选择你要住哪里，要吃什么，要体验什么样的生活。当然我知道有些人一定会说，你就减少你的欲望就好了，你就不要想要那么多，那些都是身外之物巴拉巴拉之类的。但我就是希望我的生活能够舒适一点，就像现在我的房间只有4坪，然后我的床就在我头上，我给你们看，有没有床板？因为我房间就是非常的小，那如果我买平面床的话，就是整个房间会卡死，根本就没有走动的空间。我觉得人要自由的话，一定是经济加上思想都要独立，才能自由，才有办法做出属于自己的选择权。从故事中我们可以印证这一点，检茶女原本是传统的农家妇女，她们呢一般都是在家做家务跟带小孩，但是自从有了检茶梗筛杂质这个工作之后呢，她们的家庭地位从原本的附属转变为主力之一。就是因为有了这份经济支撑，他们可以不用待在家里，可以出门逛街，甚至帮助家庭改善家里的生活条件。关于这一点，不仅仅适用在女性身上，我觉得可以用在任何人身上。我们要先求自立，才会有选择权。我也知道很多人说废话，我当然知道经济要独立啊，但是我就是不知道怎么赚钱。那好，我们现在反过头来看看故事里面为什么是检茶女而不是检茶男呢？我们思考一下。首先在当时就是茶叶实在卖得太好，因为疯狂的出口造成了缺人手的问题，男人不够用，那这样的话就只能找女人来帮忙，那这部分就是属于大环境的需求。再来就是能力适配，女性在天生上就比男性更加细心，也更有耐心，而检查这份工作又特别需要这样的特质，所以检查女诞生了。所以重点就是思考你自己的自身的价值跟当前的市场哪一部分吻合，
或者是说你缺哪一部分，那是不是就要补足那一部分的技能呢？但你以为检查女抓住了需求，赚到了钱，从此就一帆风顺了吗？事实正好相反。收入提高，但女人可比男人爱美多了。她们不再像传统农家妇女那样省吃俭用，而是开始梳妆打扮，让自己能美美的过每一天。这才有我上次所说到的满街都是美女的盛况。但在那个时代，这个崭新的概念引爆了一场场的冲突。职业女性的出现，就像一颗石头投入了平静的池塘里，产生了巨大的涟漪。传统文人对于女性抛头露面这件事情非常的反感，并且将这件事情看作对于旧有秩序的挑战。因为当女性有了经济的自主权之后，她们就有了选择权，这让那时习惯的父权体制的社会感到非常的不安。有一位文学家就特别站出来批评，他就是罗秀慧。罗秀慧写了一首诗，叫做《检查行》。诗中他描述了万绿丛中无数红的盛况，但也透露出了他的不满。他笔下的检查女会在工作之前挑选漂亮的衣服，头上会戴着茉莉花编织成的发饰，工作期间还会争着互相学习该怎么把外表打扮得更时髦。罗秀慧认为他们只顾追逐外在物质，女工不习习茶工，不去学习传统的女红，而是去学挑拣茶叶，这些都违反传统妇道。诗句的最后，他还发出了长山去，古风已远的叹息。但有趣的是，这个批评者他有一段跌宕起伏的婚姻。他曾经娶名妓为妻，后来是以离婚收场，然后呢，对家庭也并没有尽到责任。最后呢，他甚至还花光了他第二任妻子家中的所有财产。这难道不是双标吗？他的言论反映了当时那个年代对于女性的观点，女性追求美好的生活却被贴上不守妇道的标签。传统文人对检查女并无半点好感，而他们在街头工作时还会面对更直接的恶意。那些路过且无所事事的男人们，这些市井之徒会用言语骚扰他们，例如说“干唔干就 K 黑阿伯”。这句话恶劣的暗示，女人们在边检茶叶的时候，是不是也在边物色出轨的对象？更过分的是，还会有动手动脚的行为。当年女人要赚个钱，实现一点点经济自主，需要付出多大的代价，面对多少的风险和羞辱？台湾职业女性的概念就在这样的冲突与挣扎中生根发芽。这让我看见了历史的重演。检查女追求的经济上的自主，但是却被贴上了不守妇道的标签。这跟我们现代的创作者又有什么不同呢？当我们想要成为一名独立的创作者，拥有自己的事业的时候，仍未被这个社会贴上道德瑕疵的标签。就像 YouTuber 网红，对于很多传统行业来说，他们就觉得我们并没有在脚踏实地的做事情，大部分的时候只是在蹭热度，或者是说跟随时事、跟风而已。我觉得在成为一名创作者的过程中，一定会遭遇一些批评，跟被人双标看待。我知道超多人都在说，你一定要找到自己的价值，成为无可替代的那个人。但这个真的是超级难。我也不瞒你们，我经营这个频道大概也将近了1年吧，目前就是没有半毛钱的收入，而且我对于我自身的价值，我还是会处于很迷茫疑惑的状态。即便我每天非常非常用力的想这件事情，但是就是目前还没有一个很明显的结果。不过呢，我还是会继续做这件事情，因为我最近听到一句话，我还蛮喜欢的。他说，玩好你的人生游戏，即便你身边的人一个一个离开了，你也别退出这样游戏，因为你活着的故事会带给其他人意义。我觉得就是非常的励志，所以送给你，也送给我。所以我看见，无论是100年前的检查女，还是现在的我们，都面对着经济跟标签的双重压力。但别忘了，这一切有可能是一个机会哦。那让我们回到故事的开头，缺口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
这部分呢，就对应到了现代人最大的焦虑 ：AI 到底会不会取代人类呢？源源不绝的 AI 产品推陈出新。那我们一开始根本不了解它到底是什么东西，你就会害怕，如果我使用它了，会不会被可能窃取个资啊，或者是银行账号被盗之类，还是它是某种诈骗软体呢？但是也因为这些产品的广告源源不绝的出现在你身边，你就会想说，如果不用它了，我是不是就落伍了？我是不是就会被时代给淘汰了？有部分的人可能已经习惯了旧有的舒适区，一旦它那个体系崩塌了，他就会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但是这绝对不是你的问题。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。让我们回到工业革命的时期，那时候将生产线这个概念带给全人类。以前呢，制鞋匠可以从头到尾完整的制作出一整双的鞋子，但是现在的制造行为呢，是说把制造这件事情拆成了无数个细小的步骤。我们人也被要求要精确的去不断重复一个相同的动作，变成了我们是生产产品这个过程中的其中一个零件。这就是最大的问题。我们的教育，我们的工作，把我们人渐渐训练成整个社会中的其中一个小小的零件。那么被训练成零件的我们，到底该怎么应对接下来的日子呢？现在大家会不断讨论 AI 的兴起，到底哪些职业会被淘汰？例如说，可能司机的工作会被淘汰，因为有电动无人车的出现。这就像当年艋舺的处境一样。因为长期的流血冲突加上淡水河的淤气，造成它元气大伤，这才创造出了缺口，给大稻埕机会。历史的进程很少是平静的演变，它往往都是由一个个危机跟转机而形成的突变。所以当时代在轮转的时候，我们要接受的事情是剧烈的蜕变才是历史的常态。要做的事情是睁开双眼去辨识说，现在行业或者是社会结构中有哪些是新兴起的部分，然后呢，抓住这个缺口，落地生根。另外呢，也想问问你，喜欢用听故事的方式来寻找人生的灵感吗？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哦。知道我们来处才能到达我们的去处。我是莹莹，喜欢的话就订阅，喜欢就分享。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